获得这份奖，我们虽然觉得很荣幸，但是我们并不因此而满足，因为我们还有一个更大的梦想。我们希望有一天让世界听见玉山的声音，让世界听见台湾的歌声。吴尼浪苗米上，谢谢，恭喜，注意注意，明年这个时候我们要坐飞机去中国大陆去表演去比赛，要在那边把我们的歌声唱给全世界最厉害的评审听，有没有信心？开始。嘿嘿嘿哈哈哈，嘿嘿嘿哈哈哈，前面嘴巴张开，嘿嘿嘿哈哈哈。他看前题目了，没有关系，第一个没有做对没有关系，你就尽量的想你的想法做出来。The ladybugs, are having a picnic. They have fun.跟他不一样，就是我就是变声期的那个，要好好想要怎么跟他说，让他不会受到伤害。好，我好，要我好，不能读了，不能读了，马斯达西亚，马斯达西亚，忘记了嘞，我背好了，可是有些忘记。不能忘记哟，不能忘记啦。我怕我赶进度跟不上了。关老师每次说，我们明年要参加的哦。他们看了以后说，原来校长也会生病吗？马先生，这样可以吗？哦，你真的有点重视嘞。南投的信义乡的水里到信义路断的土石流也埋了这个掩埋了整个的道路。为您整理一下目前南投的灾情，一共有三人死亡，十二人生死未卜，还有1400人受困。再把镜头转到南投县信义乡山区的村落，目前还有上千人受困。